镜头转来咱国内，中国甲菲律宾伫南海是又搁发生冲突。伫七十的时阵，有一只中国的海警船甲菲律宾的补给船涉水，挑工要阻挡因运补的任务。因若伫台海附近，嘛有一只中国货船下过界。咱的海巡单位要甲赶的时阵，对方说是呛讲，也无你是虾米国的。 中国海警船七十向菲律宾补给船发射高压水条，阻止菲国船只起进来暗杀运补，中菲南海国冲突。菲国11指控中国伫前暗杀附近部署38只船，总数创新纪录，佮谴责中国佮采取无端威胁甲危险举动，强调维持定期补给未退让。 That we're still going to carry out this dangerous mission, despite of our limited number of vessels and despite of the increasing number of the Chinese vessels that they're going to deploy. 另外，台海也一直有中船越界，或者是基南礁台，佮传出海巡驱离中国货轮，佮被呛到。你是什么国呀？我想问一下。这里是中华民国海巡署呼叫。明明是个省，非得说个国。 本署发现中国大陆船只未经许可进入台湾境限制水域，均立即派遣舰艇采取驱离、扣留、留置调查、没入船舶及行政罚款等处置作为。 学者分析，中国希望借法律战甲操作中间地带冲突，透过执法甲管辖伫南海，伸张因公的主权，拜受会进前提关南海冲突，引得到更较侪谈判手段。中国片面升高了冲突之后，如果拜登不想要让这个拜习会好像没有什么结果，或者是大家不欢而散，拜登很可能需要有一个展现出一个比较柔软的态度。 中国伫东海甲台海中间地带行动背后主因，大部分来自美中战略竞争。学者认为，尤其台海有高度政治象征性，中国相对较专责。记者综合报道。